看看鱼吧，哥。这个老六又来摆摊，今儿是海货盲盒，看看吧。我给你去现钓回来，但是啥鱼不一定，咱就是盲盒，先交钱后钓鱼的。我知道。来一条，咱俩需要加个好友，对，一人一份啊。您知道是怎么个规矩哈，老板？我看过你的抖音。我这今天来的都是你粉丝啊。咱们这个盲盒就是啥玩意儿都有，大鱼、小鱼、鱼虾蟹，乱七八糟的都是啊。开着什么全靠自己的运气。行，我给你通过一下哈。此时有一只手从后面拉住了老六。你也要买鱼吗？给2个吧，一份吧，给别的老板留这个机会，好不好？下次只说钓不到那么多就行了。过去收着了哈。你也可以尝尝我们大哥的鸭子，鸭子也好吃。好常客。大哥的鸭子好吃，众所周知。看没有，来了之后吆喝只有3单，我跟你讲，还是得搞点不一样的。搞点不一样的，别钓不到就行。你好，要买鱼吗，哥？要买鱼啊，特意跑过来，昨天加他微信现在是19.9块一份，19.9的了。如果说是小鱼，我可以多给你一些，好不好？3份，大哥2份，一份，咱2份，一份够你吃了。人家好多人来推你的，不是，咱刚才只要3份了。你如果说明天没有那么多鱼的话，怎么整？我认赔。你别认赔，我可不想退单，哥，真的。你要买鱼吗，美女？这是什么呀？这个是盲盒鱼，19.9块一份。但是你这个鱼在哪呀？我没有新加坡，我怎么给你买呀？你之前开过盲盒吗？开过。对，咱们这就跟开盲盒一样，开出来啥是啥，然后所有东西都不一定。老六见到美女，果断抛弃大哥。那我先买一份吧。行，你一份哈，给美女留一份，好不好？我之前已经接了3单了，如果说钓不着那么些鱼，真得退单了。都有美女买了，你还能退啊？我让你通过，这个是你哈，哥。那我也通过一下。行，怎么称呼你，美女？我姓江。你怎么不问问大哥贵姓？此时又来了一位老板，咱们没了。买好几次了。我主要怕没有那么些鱼，你知道吗？没事，我可以整。啊，行，一份哈，就一份哈，接完这单就不接了。都接那么多了，也不差这一单。好，拜拜，小朋友。哎呀，你看你真开心买着我鱼吧。这个市场够奇怪了，要不就没人来买，要不一买就一群呐。行，咱今天就这吧，走吧，收拾回钓鱼吧。第2天一早出发。今天咱们玩点不一样的啊，主打一个什么鱼都钓。据说这片海域里边有这种大黄鱼，大黄鱼一条就值好几十，但是还有一种白的叫白米子，它和白米子长得差不多。咱们先弄一个钓组，绑上去下去看看。哦，来了，上货，Come on baby，好哟，挺能吃啊。又来了，上鱼了。哎，你今天真走狗屎运了，疯狂上口。我刚在三国题材手游里抽卡测试过手气，一连出了3个金，我给你瞅一眼。在哪个？你玩的啥呀？最近都在玩下方的三国策略手游《三国谋定天下》，每20时候就保你出成将。你看，又是双滑蛋，老爽了。效率这么高，不过策略游戏可花钱了吧？咱盲盒挣的钱不会全花里头了吧？哎，不会。你看，现在新主公上线就125抽，签到还送双成将，加上首充送的大乔，轻松组成孙大圣，小白直接4花开荒。你看，自动铺路打资源，一键预约打成10，打完空的时候就来2把，不费劲。要不你先拿着玩，我再接着钓。哦，又来了。好，哦哟，还是白骨。来，好，这个个头行，看看这个多大，没劲儿。来了，哎呀，沙丁，看这大沙丁多大，有滚啊！中鱼了，感觉分量还可以呀、哦，摆着，开荤了啊！是不是立竿见影？哎呀，劲头啊！哎呀，这沙丁啊，一条2块钱，血赚。走你！看怎么样？哎呦我操，又来了，太开心了！哦，一个大沙丁。天色马上就黑了，最后一天收竿鱼吧，今天也算圆满了。上来了，看看最后收上来个什么？哎呀，白米子！来看看今天的鱼货，半仙鱼啊，走吧，装袋，明天给老板送鱼吧。Hello，来，你直接拿走吧，我都给你装好了，一夹差不多是1-2斤吧。天哪，我之前还以为你是个骗子。那怎么可能？你快回去做吧啊！行，好，拜拜哈，拜拜。来。感谢。这一兜里边什么鱼都有哈。好，感谢。差不多是1-2斤。行，下一次再哪天回去？下次咱们看远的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行，那走吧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这一兜里边啥都有，你回去看看。好，这兜差不多1-2斤。谢谢。拜拜。这一兜里边什么鱼都有，我跟他说好了，你到时候直接拿回去就行。谢谢，不客气。现在这几个老板来拿不了了，咱们直接放款大哥那儿吧，走吧。